我们接着上一期视频来讲解热气球打法。在这个地方立一根木头立一圈，上方连接。同样还是用1/2大斜支撑。把中间的柱子都拆掉，砍掉辅助架，别砍到中间的八角了。内圈拆掉2层。外圈拆掉1层，然后把内圈上面横着的木头拆掉。对着上面1层会出现指令，左中右各1根，搭1圈。现在开始截掉木头，截成1/4，一定要先砍中间1圈，再砍外面1圈。砍的时候慢一点，别砍错了。来到最下面，搭出3角形，搭1圈。然后往上搭辅助架。拿一根1/2木头，在外围1圈搭斜支撑。然后拆掉竖着的柱子，拆的时候千万别把斜着的拆掉了。砍掉辅助架。外圈往下拆掉1层。外圈再往下拆掉1层。还是老办法，搭辅助架。
拆掉中间竖着的柱子，砍掉辅助架，在这里搭一层，这里搭上也是左中右各一根，用1/2在顶部放2根重叠在一起，放完一层还可以在上面放一层，就可以铺木板了。这里连接2根，然后来到下面，把内圈和外圈都拆掉一层。内圈中间给它连接完整，外圈再拆掉一层，然后老办法搭辅助架。拆掉中间竖着的柱子，开始砍。用1/2放在8角地基8个角上，铺上木板，一圈用整木填2根，现在开始给热气球铺木板，镂空的地方都铺上。然后把底座和上方的热气球用钩索枪连起来，底部用 C4炸掉。学会了吗，宝宝们？制作不易，请双击3连用。